2200年前，我是刘邦。2200年前，我是项羽。我已布下10面埋伏，此仗我能赢，此仗我必胜。壮士，英雄，请。
2200年前，我是刘邦。2200年后，我叫朱建平。2200年前，我是项羽。2200年后，我叫于心。2200年，让一切如尘埃落定。什么江山啊，什么英雄啊，都化成我指尖下的琵琶声。时光穿越回今天，我们都知道是谁赢谁输了，而岁月却把一切化成了传说。如果刘邦、项羽也能穿越回此时此刻，他们会说，瞧，我们不过是一曲琵琶声，因为尘归尘，土归土，苍天之下众生都会归零。曾经为了一个江山，为了一场输赢，以命相争，在今天人看来好悲壮啊，因为没了。咱俩再合奏一曲，向远去的历史告个别吧。我说我会赢，我不信。